花丫头，慢点劈，别累着自己，家里柴火都堆满藏房了。娘，不累不累，劈点柴火囤着，往后冬日天冷也不愁烧火。顺便把后院那堆大木头都收拾干净。你这孩子就是闲不住。隔壁李家婶子刚才还来串门，说后山最近常有野兔子、小野猪下山捣乱，啃食各家地里的庄稼，闹得邻里们都头疼不已。还有这事，那些小东西也太调皮了，敢糟蹋乡亲们的庄稼。等我忙完手里活就瞧瞧，把这些捣乱的野兽全都赶跑。翠花，今日田地农活都打理完了，村里不少人家都愁山货卖不出去，山里采摘的野果菌子放久了容易坏掉。你心思实在，要不要跟着村里众人一起去山下小镇售卖山货？爹放心，这事儿交给我准没错，我去帮乡亲们售卖山货，绝对不让大家白白吃亏。哈哈哈哈哈！下次不许再去啃乡亲们的庄稼啦，再捣乱我可就不客气喽。翠花今天回来的晚，还采摘了这么多鲜嫩野菜，看着就好吃。娘，这片山谷里的野菜格外鲜嫩，吃起来味道肯定极好。今晚咱们就炒野菜，炖野菜汤，好好吃一顿。这位小友且留步，不知姑娘可是这附近村落之人？我是山下清溪山村的人，大叔你是谁呀？怎么独自一人待在这深山里面？我只是四处云游，路过此地，一路奔波劳累，便在此处稍作歇息。看姑娘身形体魄强壮，根基得天独厚，乃是极为难得的好苗子。若是愿意潜心修行，走上修仙问道之路，日后定能脱离凡尘俗世，逍遥长生。大叔你是不是赶路太累，糊涂啦？好好的凡人日子不过，干嘛要去走什么奇怪路子？在家种田种地，陪着父母安稳过日子，吃饱穿暖，难道不好吗？姑娘平日里经常独自深入深山之中吗？深山腹地猛兽众多，独自前行难免遭遇危险。大叔放心吧，深山里面的那些小动物根本伤不到我。平日里遇见调皮捣蛋的野兽，我随手就能把它们赶跑，一点危险都没有。大叔，天色不早了，我要回家去了。你也早点下山，找个安稳地方落脚吧。深山里面夜里很冷，待在这里太受罪了。天生气运加深，圣体绝世无双，偏偏心性佛系淡然，贪恋凡尘尘安稳。这般绝佳仙缘摆在眼前都视而不见，当真是天意难测，世事难料啊！也罢也罢，机缘自有天定，强求无用。如今时机尚未成熟，这位契愿少女自然会踏上属于自己的道路。老夫只需静静等候机缘到来即可。翠花姐姐来啦！都乖乖听话，咱们只在山林外围玩耍，谁也不准往深山里头跑，深山里不安全。要是乱跑走丢了，姐姐可找不到你们。平日里偷吃乡亲们的庄稼也就罢了，如今还敢吓唬小孩子，真是越来越调皮了。再敢出来吓唬人，以后就把你们全都赶回深山深处，不许再靠近村落半步。翠花，翠花，翠花，谢谢你带他们出去玩。没事，不用客气。家里日常食材不多，想要再添置一些山间野菜野味。妈，我去后山采野菜，
那里的野菜鲜嫩可口，十分适合做菜食用。近日，村里不少人家修建农家院墙，缺少大块平整的青石板当做基石。后山山脚河滩边上散落着不少巨型青石，只是那些青石没人能够搬得沉重，全都只能眼睁睁看着白白浪费好材料。爹，这事简单，等我吃完早饭，就去后山火滩把那些大青石全都搬回来，分给村里需要的乡亲们用。翠花又去搬石头啦？是啊，李大伯，村里修院墙缺饲料，我搬点回去分给大家用。只要有重活累活，喊上王翠花准没错。这姑娘生来就是这般好体格。走这条平日里稀少行走的偏僻小路，风景倒是不错。小丫头又进山游玩来了。是啊，大叔，闲着无事就进山走走。您怎么又待在这里呀？这里偏僻又冷清，住着多不舒服。丫头，你天生体魄强悍，远超常人，难道就从未想过离开这座山村，去往更远更广阔的地方看一看，见识一番世间别样风景吗？外面哪里有咱们清溪山村好呀？村子里邻里和睦，家人相伴，每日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，吃饱穿暖，无忧无虑。这般安稳日子已经足够好了，我不想去往远方奔波劳累。就是一块没用的烂骨头片子，留着也占地方。看起破破烂烂的，实在是不好看嘛，留到半点用处都没得啥。这种野草草到处都是，一点都不香嘛，扯起不好耍。哎，这些东西我用不着，全都给你吃吧，别浪费了。哎呀，刚才那是万年灵苗，那是仙气残片啊！叫唤个啥子嘛？你回去把这个野果吃了，今晚上的夜饭才巴适得很哟。你这丫头们什么都不懂，真是气死我了！翠花丫头，翠花丫头在家吗？张阿婆，你莫慌嘛，慢慢说，出啥子事了？翠花丫头，可算找到你了！我家那几只下蛋的老母鸡不见了，今早起来就没见着踪影。我在村子里找一圈都没找到，怕是跑到后山去了。这几只鸡可是我家攒钱的指望，要是丢了可怎么办啊？张阿婆，你莫担心嘛，不就是几只老母鸡嘛？我这就去后山帮您找转来，保存一只都不落。你在屋首等我的好消息就行了。你们这几个调皮捣蛋的家伙，把张阿婆急喊了，快点跟到我转去嘛！太谢谢你了，真是太谢谢你了，把我的鸡都找回来了。张阿婆莫跟我客气，那都是我该做的嘛。你以后可得把他们看好了，莫让他们再偷偷跑到后山去了。后山虽然没得啥子危险，但也容易走丢噻。张阿婆，我还要回屋头帮我娘做饭噻，您快把鸡带回去嘛。以后有啥子难处，尽管跟我说，我肯定帮您。我就晓得你能把张阿婆的鸡找转来。咱们家翠花就是能干。妈，今天这面饼烙得真香。这些东西我用不到噻，都拿给你吃嘛，莫浪费了。小丫头，等一等。大叔，
您喊我有啥子事没？我没打扰到您噻。无妨，我只是想问问你，近日在山中有没有遇到什么奇怪的事情？没得啥子奇怪的事情嘛，就是采点野菜，找点山货噻，还碰到了几只乖巧的小东西，给我送了点野果子，其他的就没得啥子了。咱们家翠花真是越来越能干了，这力气，这速度，真是咱们家的福气啊！是啊，咱们翠花从小就懂事能干，有她在，咱们家的农活从来都不用愁。我的妈呀，翠花这力气也太大了吧！这么重的巨石，居然单手就能抱起来，真是太厉害了！可不是嘛，咱们村里最壮的壮汉，2个人合力都抱不动这块石头，翠花一个小姑娘竟然能轻松抱起，真是天生神力啊！翠花这孩子真是个奇才。翠花丫头，真是太谢谢你了，要不是你，我这老头子不知道要忙到什么时候才能把粮食搬完。你这力气真是越来越大了，真是有福气呀！李大爷不用客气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力气大也没啥子好的，就是能多干点活，帮大家多分担一点嘛。莫着急嘛，姐姐来帮你们收拾噻。翠花姐姐，你太厉害了！这么重的粮食袋，你居然单手就能提起来。是啊是啊，翠花姐姐，你真是我们心中的大英雄。你们以后玩耍的时候要小心一点，不要撞到粮食，也不要跑到危险的地方去，知道吗？知道啦，谢谢翠花姐姐。怎么了，宝宝？是不是饿了？等我回家给你拿好吃的。哥，我有点害怕，我们还是回去吧。翠花姐姐肯定会担心的。别怕，我们再往前走一点点，看看前面有什么好玩的，看完我们就回去，不会让翠花姐姐担心的。你们几个调皮捣蛋的娃娃，竟敢偷偷摸摸跑到这打来，看我回去咋个收拾你们！你这只大狼狗，敢跑来喝娃娃些，简直是太过分了！搞快点走开，不然本姑娘对你不客气了。你们这些调皮捣蛋的鬼精灵，哪个喊你们偷偷跑到这打来的？这山上危险得很，要是遇到个狼啊啥子的，敢个办嘛？你们屋头爹妈要是晓得了，肯定要急死个人。翠花姐姐，对不起，我们错了，我们不该偷偷跑进来的，我们再也不敢了。晓得错了就好嘛，以后千万莫要再偷偷跑到深山老林头来了。想上山耍，一定要给屋头长辈说，还要等到我一起，晓得不？知道啦，谢谢翠花姐姐。走嘛，姐姐带你们回去。翠花丫头，翠花丫头，真是太谢谢你了！要是没有你，我们的孩子可就危险了。你真是我们家的救命恩人呐！是啊，翠花丫头，你真是个好孩子，心眼好，胆子又大，真是太谢谢你了。叔叔阿姨们不用客气，这都是我该做的噻。娃娃们还小，以后多看着点嘛，莫让他们再偷偷跑到深山里头去了，太危险了。好，我们一定好好看着他们，再也不让他们闯祸了。翠花丫头，你真是越来越勇敢了，以后可不许再这么冒险了。要是你出了什么事，娘可怎么办啊？娘，你莫担心嘛，我力气大得很，那只大狼狗根本伤不到我噻。你做得很好，帮助别人是好事，但也要注意自己的安全。以后再遇到这种危险的事情，一定要量力而行，知道吗？晓得啦，爹，我会注意的嘛。不好，落雨了，得赶紧找个当灯躲下雨。还好找得到个山洞，不然就要遭淋成落汤鸡了。莫抱怨了，等雨停了我们就转去，到时候给你拿好吃的嘛。
奇怪，山洞里头咋个会有声音呢？小可怜，你咋个在这点儿嘞？是不是遭伤到了？莫怕莫怕，我不会得伤害你嘞，我这就帮你把伤口包到起。宝宝，那是只可怜的小雀雀，它遭伤到的，我们暂时把它带转去，等它伤口好了，再把它放回山里头，要不要得？翠花，这只小鸟是哪里来的？怎么这么漂亮？爹娘，这只小雀雀受了伤，我在山洞里头发现的嘛。我打算把它带转去，好好照顾它，等它的伤口好，再把它放回山里头去噻。好，好，咱们就好好照顾它。家里有小米，我去给它弄点吃的。这小鸟的伤口不算太深，好好照顾几天，应该就能好了。那就好。真没想到世间竟真有仙人存在，还会来咱们这深山村落收徒弟，这可是天大的机缘啊！可不是嘛！要是我家娃能被仙门选中，这辈子都不用再受苦受累种田谋生了。只是听说修仙极为看重天资，寻常凡人根本没有那份福气，想来这份机缘也不是谁都能把握住的。这些长辈们怕是听了太多坊间传闻，胡乱臆想了。哪里来的啥子仙人嘛，都是哄人开心的闲话罢了噻。哎呀，就这点东西嘛。后山，孩子。翠花，真的是太感谢你了。没事嘞。小丫头今日倒是清闲，又独自一人进山闲逛采摘食材来了。是啊，大叔，冬日村子里无事可做，在家闲得无聊，便进山走走，采摘些野菜，顺带逛逛山林散心。丫头，你天生体魄强悍，远超世间无数凡人，天生神力与生俱来，寻常壮汉穷尽一生修炼都难以启迪你的体魄根基，这般天生异禀绝非寻常凡人生来所有。你心中就从未仔细思索过自己与旁人之间的不同之处吗？大叔，你硬是想多了。我从小力气就大得很，村头长辈都说我只是长得结实罢了，算不上啥子与众不同的地方。平时能干点重活累活，也只是多帮屋头分担点辛苦，哪点算得上是啥子特别之处嘛？可这天地之大，远远不止眼前一座清溪山村这般狭小天地。9天之上有仙人遨游，4海之内有宗门林立，世间存有一条修行问道之路。踏上这条路，便可挣脱凡人寿命桎梏，拥有通天彻地之能，走遍大千浩瀚天地，见识世间万般奇景。以你这般绝佳的先天积基，若是愿意踏上修仙之路，潜心修行，日后必定前程无量。
远胜一辈子困于山村之中，日复一日重复枯燥的农家生活。大叔说的大千天地、长生仙祖，听起来远比不上咱们清溪山村安稳踏实。每天能陪在爹娘身边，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，邻里和睦，闲了就进山去耍。这般无忧无虑的日子，已经是世间最好的生活了。外头的世界纵然精彩，却也肯定少不了奔波劳累，还要面对好多陌生的凶险。我天生就不喜欢出去闯荡，只想安安稳稳守到家乡过完这辈子。那些虚无缥缈的仙路大道，我硬是没得半点向往的心思。无数人挤破头苦求一生都难遇的绝世仙缘，你这天之娇女竟如此不屑一顾。机缘摆在眼前视而不见，绝世天赋深藏凡尘，这般境遇实在是造化弄人。仙姬以此一叶神妾，你瞎嚷嚷个啥子嘛？不就是一头寻常小野兽嘛？看起温润得很，又不得咬人。这位小老弟，你是不是迷路找不到方向了？姐姐说的没错，我一时贪玩走得太远，如今分不清方向，不知道该往哪里走了。没得事，没得事，这片山林的路我熟得很，你想去哪点儿，我顺道送你一程就是了。那便多谢姐姐了，我一时贪玩忘了方向，想去往这山林之外的官道上方，不知道大概往哪边走。跟着我走，准没得错。小弟弟你瞧，左边那丛野果子最好吃，酸甜可口的很，还有那条溪水可清甜了。平时俺们进山都在这点解渴。这山林当真是钟灵毓秀，姐姐长居，不知道是否有修仙大道，又是否像过那山门祭祀的修行？啥子修仙大道哦？修路我倒是晓得，村头那条泥巴路一下雨简直难走得很。至于修行，那是个啥子干农活的把式嘛？一路安然无恙，多亏姐姐热心引路，小弟感激不尽。哎呀，顺手的事嘛，客气个啥子？官道到了，你顺到这条大路一直走就能懂悟了，赶快回去嘛，莫让屋头的大人等到焦心。这位姑娘心思如此通透，竟是这般信性纯粹、不染尘埃的凡人，当真世间难得。日后如果有机会，我定要再来这片山林，看望这位憨厚善良的姑娘。前面就是清溪山村啦，路好走得很。这几日刚下过透雨，外围连个猛兽的影子都没有。二位客官放心走就是。姑娘这般强健的体魄，倒是远超寻常俗世子弟。不知平日里可有涉猎些修行炼气、吸纳清气的法门？啥炼气清气的，俺听不懂这些。俺就是天天干农活，多吃了几口山里的野菜，身子骨自然就硬朗了呗。原来如此，是我们多言了，多谢姑娘指路，告辞。这俩外光人长得文文艳艳的，就是说话奇奇怪怪。不管了，赶紧回家把这野菜炖了，大家伙儿等着呢。这般低阶的眼界，又怎能看透他那无垢圣体和磅礴的气运？连这些外门弟子都开始涉足凡尘，看来各大宗门的收徒大典是真的近了。翠花，你的机缘快到了。前些日子我去外乡走亲戚，听当地不少人议论，世间当真有超脱凡俗的仙家门派存在。那些门派之中的人能够身轻如燕，还能习得长生本事。如今更是打算广开寻常村落，挑选有天赋的孩子拜师学艺。真有这般神仙本事，那岂不是一辈子都不用受苦劳作了？多半都是坊间胡乱编造的闲话罢了，哪里有人能够长生不老？都是哄人玩乐的话。唉，就算是真的，那般天大机缘，又岂能落到我们这些深山穷苦人家身上？往西方向的深山连绵地带，好浓郁的灵气汇聚之势，绝非凡尘普通山野该有的景象。传令下去，休整完毕后，优先前往西边那片深山周边村落走访探查，那里说不定有大苗子。师兄，属下刚才在街头打探过了，西边的灵气最盛的地方有一处清溪山村，不过凡间百姓都在传，那村里只有个叫王翠花的姑娘，天生神力，经常帮人平定山林兽患，在凡人里名气极大。力气大些的凡人罢了，算什么天赋？真正的天之娇女岂会长久蛰伏在这偏远深山，整日混迹凡尘烟火？不过既然那里灵气充沛，顺路去探查一番便是。今年的麦子长得真好，趁着天晴，赶紧帮大爷家把剩下这几亩地也收了。别闹别闹，等我干完活再去外围带你们找果子吃，晚上回去还要炖肉呢。玉灵宗的人终于到了，时隔这么多年，总算等到仙门主动登门。
以翠花如今这般安于凡尘的心境，若是我强行去劝，只会适得适宜，法纪摆着他起反。这小山村的池水才该起波澜了。这辈子整日面朝黄土背朝天，年轻时候不觉辛苦，如今年纪大了，浑身都是毛病，就连下地走几步路都觉得吃力。是啊，咱们平头百姓没有半点法子调养身子，只盼着往后能少受些罪就知足了。诸位乡亲不必如此愁闷，如今可是有一桩天大的好事摆在眼前。现如今大宗门派玉灵宗广发号令，派遣门下弟子前往各地清镇乡野设立测试场地，举办入门初试，选拔世间游行潜质的年轻人。这位大哥，那这测试难不难？通过之后又能得到什么好处啊？难度并不算高，只是简单检测自身天赋罢了。最让人动心的是，只要顺利通过这场初试，就算不愿意拜入宗门潜心修行，宗门也会直接赠予2枚延年益寿丹作为赏赐。延年益寿丹，那可是仙家至宝，我们这些寻常凡人真的有机会拿到手吗？自然是真的。这丹药药效绝佳，能够驱除人体内积攒多年的暗伤病痛，滋养气血，强健体魄，还能延缓衰老，最适合上了年纪的人服用。而且玉灵宗向来行事坦荡，从来不会强人所难。拿到丹药之后，是留在宗门修行，还是回归家乡安稳度日，全都由自己做主，没有任何约束。爹娘，今日我听路过的客商说，三峡玉灵宗正在各处举办灵根测试，只要通过初试，就能领到2枚延年益寿丹。这种仙家之物太过虚无缥缈，哪里是我们普通人能够触碰的？你可别胡思乱想，安稳留在村子里过日子就足够了。娘，我都打听清楚了，参加测试也就是走个过场嘛，用不着留在宗门里头修行。拿到丹药，我立马就转回来，半点都不会在外头多待噻。仙门之中规矩繁多，贸然前去怕是会惹出不必要的麻烦，还是安分一些稳妥。爹娘，你们放心就好，我就是单纯去凑个热闹耍耍嘛，压根儿就没想过要修仙问道。我心里头唯一的想法就是拿到那2枚丹药，让你们好好调养身体，往后不用再辛苦劳作，安安稳稳享几天清闲日子嘛。翠花姐，你也要跟着我们一起去参加灵根测试吗？我心里紧张的不行，总想着要是能测出不错的灵根，以后就能离开大山，去往更广阔的天地闯荡了。顺路跟着你们一起去凑个热闹罢了，我对那些修仙问道的事情半点兴趣都没有。翠花姐，旁人都恨不得插上翅膀飞到场地里，就你这般悠闲自在，半点都不着急。着急也没有用处，测试早晚都能轮到，我又不和旁人争抢天赋高低，仅仅只是走一遍流程而已，犯不上这般心急。这位姑娘也是前来参与灵根测试，想要拜入我玉灵宗修行的吗？算不上嘛，我就是过来走个过场凑个数，能拿到初试赏赐的丹药就够了。至于入宗修行，我从来没得这个打算。测试一搞完，我就立马回村。看来我是没那个修仙福气了，也就混颗丹药回去罢了。没人事嘛，拿到东西就不算白跑，莫去多想喽。翠花，快去试试，你身子骨这么结实，天赋指定差不了。别往后躲呀，早测完早完事儿。不急不急，你们都先测。你真一点都不好奇自己是什么灵根吗？多少人挤破头都想测出好资质呢？好奇啥子嘛？测出再好的资质，我也不想留在宗门受苦。测不出来我也不难过，纯粹就是来耍耍罢了。抬手贴紧测灵柱，静心凝神即可，不必多想杂念。测灵柱直接碎了！这姑娘到底是什么离谱天赋啊？居然把宗门宝贝珠子都弄裂了！别人测根发光出彩，她倒好，直接把测试家伙事给干报废了，也太离谱搞笑了！长这么大底子就把测案碎的人。那个，我不是故意的嘛，我就随便按了一下，哪个晓得它自己就碎了？这玩意儿咋个这么不结实嘛？姑娘身怀无上根基，
天赋已然无法测量，乃是世间顶尖奇才。还请姑娘随我返回玉灵宗，入我宗门成为核心弟子。宗门一切修行资源、顶尖功法，尽数任由你挑选，日后前途不可限量。各位仙长好意，我心领了。我真不想去修仙修行，一点意思都没得。我今天来这儿，纯粹就是听说通过出世能领2枚延年益寿丹。我屋头爹妈年纪大了，身子不好，我就想拿丹药回去给二老调养身体，别的啥子想法都没得。至于弄坏你们这根竹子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我也没想到它这么不经碰。要是需要赔偿话，我山里野菜野果多，我多送点给你们行不行？无需赔偿，无需赔偿，区区一根竹子罢了，不足挂齿。这些丹药全都赠与姑娘，尽数用来孝敬家中长辈，尽数算作我玉灵宗一点心意。哎呀，太谢谢各位仙长啦！那我就先回家去了，屋头爹们还等不到我回去炖肉嘞。嘞。丫头，可算回来了，这一路上累坏了吧？快坐下歇口气，喝口凉水。测试还顺利不？丹药拿到手没？没出啥子岔子吧？爹娘，顺利得很，一点岔子都没得。丹药拿到手了，仙长说了，这丹药能调养身子，把你们身上常年干活落下的病痛都赶跑，还能补气血。你们赶快吃了，好好补下身子，以后就用不着再那么辛苦受累了嘛。多亏了我们丫头有心，还记得给我们求这么好的东西，这辈子没白养你，真是个孝顺的好孩子。丫头长大了，懂事了，知道心疼爹娘了。这东西果然好用，吃下去浑身都轻快喽，腰也不疼喽。以后你可别再去麻烦仙长喽，咱们普通人能有这福气就够喽。你们是哪个？我们家也没得啥子亲戚在外地，你们是不是找错地方了？老人家您好，没有找错地方，我是玉灵宗的修士。前些日子在集站举办灵根测试，有幸见过王翠花姑娘，今日前来，一是登门致谢，感谢姑娘那日参与测试；二是有件事想和2位老人家好好商议一番，打扰2位了。哎呀，原来是仙长，快请坐，快请喝茶，怠慢仙长了，实在对不住。老人家不必客气，我们今日前来也是叨扰2位了。2位老人家，我今日前来，除了登门致谢，还有一件事想请2位帮忙。令娜天生力气出众，体质异于常人，是个难得的好苗子。若是能踏入我玉灵宗修行，定然能有一番大作为，不用再像现在这样在山里辛苦种地、操劳度日。我知道2位舍不得女儿离开身边，可修仙之路能让人长生安康，能让人摆脱凡人的贫苦与病痛。令大入宗之后，不仅能衣食无忧，还能学到本事。往后若是有出息，2位老人家也能跟着沾光，不用再辛苦劳作，甚至还能得到宗门的庇护。从小到大就没离开过村子，我们担心他去了仙门会被人欺负，会不适应那里的生活。若是他过得不开心，我们做父母的心里也不安稳。2位老人家放心，我玉灵宗规矩宽松，从不苛待弟子。令毅入宗之后，我们会悉心照料，不会让他受半点委屈。而且宗门也会时常允许他回来探望2位，不会让他与家人分离太久。再说，令弟天赋出众，只要好好修行，用不了多久就能有所成就。到时候他不仅能保护自己，还能保护2位老人家，让2位安享晚年。这难道不是2位老人家最希望看到的吗？仙长说的对，咱们丫头这力气大，是个好苗子。若是能去仙门修行，以后就能有好日子过，不用再像我们一个女儿，一辈子面朝黄土背不朝天。就算舍不得，也得劝她去。你说的没错，儿女自有儿女福，咱们不能太自私，不能因为舍不得就耽误了丫头的一生。仙长也说了，丫头入宗之后能时常回来探望我们，还能保护我们，咱们就放心让她去试试，就算她不适应，再回来也不迟。爹娘，我转来了，今天采了好多果子嘛。丫头，爹和娘有件事想和你好好说说。爹娘，有啥子事你们说嘛，我听你们的喽。丫头，今日雨灵宗的仙长又登门了，说你天生力气出众，是个好苗子，想让你去修行，能衣食无忧，学到本事，以后还能保护我们，让我们安享晚年。娘，我不想去仙门修行，我就想留在屋头陪到你们，好好种地，过好日子。修仙啥的，我一点兴趣都没得。丫头，爹知道你舍不得家里，这是难得的好机会，不能错过呀！
学到本事，咱家就不受病痛折磨。这难道不是你一直希望的吗？可是爹，我不愿意走嘛，我不想离开屋头。我喜欢屋头的日子，喜欢帮邻居干活，喜欢带娃儿些耍，喜欢三爸爸里头的一草一木。我要是去了仙门，就没得办法天天陪到你们，没得法帮乡亲干活路，也带不到娃儿些耍了，我心里头不好受。丫头，娘知道你舍不得，妈也舍不得你，可我们不能耽误你的前程啊！你去仙门修行，又不是不回来了。仙长说了，你可以时常回来探望我们，回来看看乡邻，看看孩子们。等你学到本事，还能回来保护我们，保护整个村子，让大家都能过上好日子，这不是更好吗？丫头，你再好好想想，就算你不为自己着想，也要为我和你娘着想。我们年纪大了，身子也不好，虽然现在服用了丹药，好了很多，但终究还是凡人，总有老去的一天。若是你能去仙门修行，学到本事，就能让我们活得更长久，就能一直陪着你，这难道不是你想要的吗？不得行哦！一想到那个东西，心头就翻江倒海的，硬是睡不着哦。叽叽喳喳的，你到底要把我带到哪边去嘛？我的老天爷，恁个大的棕熊和老虎，看这个死咬得恁个惨的样子，是为了抢地盘，两个同归于尽了没？是为了整这颗果子互相残杀没？看这个样子，这果子好像还没熟透哦。不管求了，尝尝味道嘛。哦，哎，感觉还安逸得很嘞，浑身上下暖烘烘的。痛死我了！肚子里头好像有刀子在叫啊！竟然没死球！这身上到底是冒出来些啥子鬼名堂？硬是臭死个人了，好像也没得啥子特别的事发生嘛。这还是我说，咋个感觉吃了那个玩意儿，更是变漂亮了？爹娘，我想好了，我去玉林宗修行，我会好好学本事。等学到了本事，就转来看你们，保护咱们村子。好丫头，真是个懂事的好孩子，你放心去，家里又有我们，平安等你离异回来。丫头，到了仙门一定要好好听话，凡事永远是第一位。你们放心嘛，我会照顾好个人，也会时常转来看你们的。宝宝，雪雨，我要去仙门修行了，你们要不要跟到我一起去嘛？翠花，到了仙门一定要好好听话，不要任性，照顾好自己，有空就回来看看我们。翠花姐，你一定要好好学本事，回来保护我们，我们等着你回来，还跟着你去山里摘野果、戏水。我们知道你舍不得家里，舍不得我们，可这事好好把握，不要辜负了仙长的看重，也不要辜负了叔叔阿姨的期盼。多谢各位乡亲，多谢你们一直以来的照顾和关心，我肯定会好好照顾个人，好好修行。等我学到了本事，肯定经常转来看你们，转来帮你们干活路，陪娃儿些耍。翠花姐，你不要走山里摘野果，还想跟着你去溪边戏水。乖，听话嘛。翠花姐只是去仙门学本事，等我学好了本事，就转来陪你们，还会给你们带仙门的好吃的，要得不？爹娘，你们一定要好好照顾个人，莫太辛苦了，我会经常转来的。
好，我们晓得的。你也要照顾好个人，一路顺风。桂花，常回来看看。县长，我们到了玉林宗，真的是不是随时都可以转来看看哦？我怕我爹娘一天到黑惦记我，也怕村头的娃儿些把我搞忘了。姑娘放心，只要你想回来，宗门绝不阻拦。等年下来熟悉了宗门的规矩，随时都能回去探望家人和乡邻。大家先在这里歇息片刻，喝口溪水解渴，再继续赶路吧。这是哪个落的袋子哦？县长，你们看哈，是不是你们掉的东西嘛？这是灵宝袋，而且还是下品灵宝袋，里面自带储物空间，能装不少东西，寻常修士都很难拥有，怎么会掉在这里？是啊，灵宝袋乃是修仙之人常用的储物器具，就算是下品，也十分珍贵，不可能轻易遗失。难道是哪位修士路过此地，不小心掉在这里的？没错，这确实是下品灵宝袋，里面应该有简单的储物阵法，能够存放物品，而且不占地方，十分便捷。看来是哪位修士途经此地，不慎遗失的。咱们暂且先收好，若是遇到失主，再还给对方。这个袋子这么小巧，又这么结实，用来装水正好。以后赶路就不用再用双手举水喝了，也方便携带。正好我口干舌燥，这个袋子用来装水太合适了，小巧又方便，比用葫芦装水还好，不容易洒出来。姑娘，不可，这不是普通的袋子，这是灵宝袋，是用来存放物品的储物器物，不能用来装水啊，太浪费了啊！装不得水吗？可是这个袋子这么小巧，装水刚刚好噻，而且看起来结实得很，装水也漏不出来，多方便嘛！姑娘，这灵宝袋确实不是用来装水的，它里面有一个小小的空间，能够装很多东西，而且不管装多少，袋子本身都不会变重，用来装水就太浪费它的用处了。还有这种说法吗？这么神奇哦，装好多东西都不变重吗？那这个袋袋除了装水，还能装些啥子东西嘛？原来是搞个名堂哦，谢谢县长告诉我哈。不过我觉得嘛，拿来装水也挺好的噻，反正我也没得啥子别的东西要装，这样以后赶路就能随时喝到干净的溪水咯，也用不着再蹲在溪流边面上捧水喝，多方便嘛。你们两个小家伙是不是也觉得这个袋袋拿来装水巴适得很嘛？等会儿我给你们也倒点水喝哈。你看嘛，这个野果果跟我们村头山上的像得很，就是不晓得爹娘现在有没得去山里头掰野果果，娃娃些有没得乖乖听话。姑娘放心，你爹娘有丹药调养身体，肯定能健健康康的。孩子们也会乖乖等着你来，等你学好本事回去，还能带着他们去摘更多好吃的野果。要得，我肯定要好好学本事，早点赚钱，还要给爹妈带些仙门的好吃的，给娃娃些带些好耍的东西回去。哎呀，这个花开得好巴适哦，带转去给我娘插在院坝头，她肯定喜欢得很。这个草看起来嫩嗖嗖的，说不定可以当野菜吃，拿回去给爹妈尝下鲜。哎呀，好乖的小图图哦，你是不是肚皮饿了嘛？来，我给你吃野果果哈。小图图，你要是喜欢我，就跟着我走嘛。等我到了仙门，也给你找好吃的。等我转去了，再把你带回村头，让娃儿些和你一起耍。姑娘，这兔子看起来灵性十足，说不定是山间的灵兔，跟着你也是它的福气。小图图，你在里头乖乖的哈，莫乱跑。我到了地方就给你找好吃的哈。县长，他们两个都在看我，我是不是哪点不对头嘛？姑娘放心，他们只是好奇，没有别的意思。等以后熟悉了，大家就不会这样了。怎么穿着这么朴素，看起来不像咱们宗门的弟子？不知道，看长老对他的态度，好像很看重他。难道是那人？你看他手里的袋子，看起来瓶瓶装着宝，真是奇怪。坏的好像在说我是不是不该来这儿嘛？姑娘放心，他们只是好奇，没有恶意。姑娘，以后你就住在这里吧，这里环境安静，也比较方便。哇，这个房子好小巧漂亮，比我们屋头的土坯屋好看多了。有什么需要，随时都能找我，或者找身边的这2位弟子。哎呀，太好了，这里头真舒服。小兔子，你就在这儿乖乖的，我给你找个舒服的地方哈。爹娘，你们这阵在做啥子哦？是不是已经吃完饭，在院坝头凉了？娃娃些是不是已经睡着了？在做啥子哦？看起来好奇怪嘛。他们在练习基础功法，这是咱们修仙之人必须学习的，能够强身健体，汇聚灵气。
来没有在修行场尝吃野果子，一点都不像是来修仙的，倒像是来游玩的。翠花，你也跟着大家一起练习基础功法吧，多练习才能早日学好本事，早日回家探望父母。快点学会，学会就能回屋头了。抬手踢腿，哎呀，不对头，应该要是这样子的嘛。翠花姑娘，你这功法练的怎么越来越像劈柴挑水了？再练下去，恐怕不是学会修仙，而是把修仙功法练成农活技巧了。没事没事，慢慢练，习惯了就好了。你力气这么大，只要好好练习，肯定能学好的。我会好好练习嘞，早点学会，早点回屋头。我爹俩还在屋头等我走嘛，还有村头的娃娃些也等着我回去带他们摘野果果。灵宝袋分为下品、中品、上品、极品，能够存置物品，节省空间，是修仙之人必不可少的器物。大家要好好保管自己的灵宝袋，不可随意丢弃，更不可暴殄天物。这是下品灵宝袋，和大家手中的大多一样，能够装下不少东西，十分便捷。师长，我这个袋子和你手里的一样不嘛？可是我拿来装野果果、装水水，还有小兔子，这样子算不算暴殄天物哦？姑娘，你这确实是下品灵宝袋，用来装野果、装水，虽然不算暴殄天物，太过浪费了，它的用处远不止。可是我也没得别个东西装嘛，装野果和水水好方便哦，而且小兔在里头也安全的很全噻。用它来存放，就能更好的保护这些东西。这个野菜和我们村头的一样嘛，拿回去给爹娘尝哈。这个野果果真甜，等回去的时候多带点儿。爹娘，我肯定会好好练功，早点学好本事，早点回来看你们，等得到我哈。翠花姑娘，你这是在干什么？这片灵田是用来种灵草的，不是种庄稼的。灵草有啥子好吃的嘛？不如种点头都不配噻，不如点苞谷养鱼青菜，既能自己吃，还能攒起来带回屋头给爹娘，多实惠嘛！给庄稼好好补补噻。好，师傅，给我整3大碗白米饭，2盘子青菜，再来1碗红烧肉，越多越好噻。师傅，没吃饱嘛？再给我整2碗大米饭，再来1盘子红烧肉，最好再加点咸菜，配起米饭吃才香噻。这姑娘看着憨直，胃口倒是比牛还大啊！师傅，给我整10个大白馍馍，3碗稀饭，再来1碟子咸菜噻。巴适得很，好久没吃得这么撑了。翠花姑娘，你这食量怕是能把咱们宗门的食堂吃空啊！以后厨子师傅怕是要天天加班给你做饭了。我也不想吃这么多，可是我力气大，干活费饭，不吃饱就没力气练功，也没力气打理我的菜园子。那只小白猫宁就在这附近，饿了个人就会跑出来找吃的噻，急啥子嘛，莫慌。这任务也太撇脱了嘛！小白猫乖得很，我一喊它就个人跑过来了噻。这些野花长得硬是乖哦，这回既能去交了任务，还能拿回去给我娘老头儿擦瓶瓶儿，简直是一举两得噻！师姐，你看，花花我都给你摘够了，这些野菜好得很，新鲜得很。你要不要尝下子味儿嘛？翠花姑娘，你真是太厉害了！不管啥子任务都能轻松完成。以后我们跟到你混，你带到我们一起做任务，我们给你打下手，要得不？你个人不晓得做任务吗？
我做任务都是个人做，用不着别个帮忙，而且我也不会带你们。我还要去打理我的菜园子，没得时间陪你做任务。翠花姑娘，我们跟着你，能帮你浇水、除草，还能帮你摘野果，你就带着我们吧。以后有好处，我们也分你一份。用不着哦，我个人能浇水好草，也能个人摘野果果，不需要你们帮。你们还是个人去做任务嘛，莫耽误我的时间，我还要去给我的庄稼浇水哦。老板儿，给我称2斤咸菜，要最咸的那种，下干饭最好吃了。赚钱以后，天天吃干饭就咸菜，肯定安逸得很，还能省点食堂的饭钱。老板儿，那个糖花啷个卖哦？我要个小兔子嘞。禀告长老，王翠花违反宗门规矩，私自去修仙集镇了。下回肯定还要来，这点的小吃硬是太好吃了，比村头的集市还要热闹些。长老，您找我有啥子事吗？是不是我练功没练好，你要骂我？翠花，你昨晚是不是偷偷溜出宗门去修仙集镇逛夜市了？还买了不少小吃和咸菜。长老，我错了，我昨晚黑实在太无聊了，就偷偷溜出去转了转，还买了些小吃。我不是故意犯规矩的，以后再也不敢了。我没有怪你的意思，你初来乍到，不习惯宗门的规矩也情有可原。只是宗门有规定，弟子不得擅自溜出宗门，若是遇到危险就不好。谢谢长老，我晓得错了，以后我再也不偷偷溜出去了。要是想去转，就先给长老说，得到您的同意再去。这才对。念在你是初犯，又心性单纯，我就不严厉惩罚你了，给你一个小小的惩罚，罚你去宗门的药铺看护一片灵草，为期1个月，好好打理，不许偷懒，也不许把药铺弄坏，你能做到吗？要得，长老你放100个心。我肯定8心8肝的看护灵草，绝对不得撇脱，也不得搞坏药铺，就跟收拾我自己的菜园子一模一样，把灵草伺候得巴巴适适的。听仔细了，左边这蓝月草洗水，每日需多浇3分灵泉；右边的紫阳花喂光，午后必须少晒阳。浇水、好草、日费，要得，我都记到在了。给这些灵草好好补补，让它们长得壮实一点嘛，就跟我地头的苞谷和土豆一样的很噻。翠花姑娘，不可！这些灵草不能浇这么多水，也不能用丹药当肥料，会把灵草烧死的。为啥子不行嘛？我种苞谷和土豆的时候，都是多浇水、多下肥才长得好。这灵草应该也是一个道理噻。我就说嘛，这灵草跟地头的庄稼是一个样的噻，多浇水，多下肥，就能长得好噻。那些个弟子还唬我，哼，说啥子会把灵草烧死，简直是扯把子嘛！
那万寿森林深处妖兽无数，性情各不相同，有的凶性滔天，见人就攻；有的生性温顺，只食草木。寻常弟子遇上低级妖兽都得小心避让。可不是嘛！前些日子我路过山林，撞见一头青纹赤眼兽，发起怒来，破坏力极强，寻常炼气修士都难以招架。不管是个啥子妖兽，长得顺眼那就是好牲口。大家快离远些！这是山林妖兽，别轻易靠近。小家伙是不是饿了？快点来吃果果，这个果果甜得很哦。翠花姑娘，你快离他远一点！这是妖兽，不是凡间野兽，万一突然发怒伤到你可怎么办？这么听话温顺的小家伙，啷个会伤人嘛？你们看他好多乖嘛，比我们村头养的小羊羔羔还要温顺些。他终究是妖兽，生来便能吸纳灵气修行，和普通野兽截然不同，野性难驯啊！我可看起一点野性都没得，安安静静的吃东西，哪点难驯了嘛？不如就让他留在药铺这边陪到我，平日里还能帮我看下菜园子哟。翠花，世间妖兽皆有兽性，就算此刻温顺，日后也难免性情大变，万万不可随意亲近收留。可是他硬是很听话嘛，又不咬人，把他撵走好多造孽哦。山林才是他该待的地方，留在宗门之中多有不便。翠花妹妹，我们打算过几日结伴去清风秘境历练，那里机缘不少，还有不少珍稀灵草，你也跟着我们一起去吧。对啊，翠花姐，秘境里面可好玩了，还能捡到不少好东西。以你的力气，遇到什么危险都不怕，跟着我们一起也热闹些。秘境？那是啥子地方哦？里头也能种菜种苞谷不嘛？有没得好吃的野果果噻？秘境是上古遗留下来的宝地，里面藏着不少修行丹药、高阶功法，还有各类稀有灵材。前去历练能够快速提升自身修为，还能增长不少见识呢。而且清风秘境危险程度很低，大多都是一些温顺妖兽，基本不会遇到什么凶险，去一趟绝对稳赚不亏的。多谢你们还紧到记得到我，不过那个啥子秘境我就不去了。为何不去啊？这么好的机会，多少人求都求不来呢。一来一回山高路远的，还要到处颠簸赶路，简直太费神了。我守到这片地头种种菜，天天吃饱喝足，清清闲闲的，就巴适得很了，才懒不到出去折腾自己嘛。可是去了能拿到好多珍贵宝物，对你修行也大有帮助啊！我本来就没想好好修行，平常把练功应付过去就够了。我心里头就想着多种点粗粮野菜，多攒些个滋补丹药，以后带转去村头给我爹妈用，其他的东西我都用不着。既然你不愿前去，那我们也不勉强你了。你在宗门之内好生照料自己，平日里若是遇到什么难处，只管开口找我们便是。要得嘛，多谢婉儿姐姐，多谢小石头弟弟喽。是。翠花，这段时日让你看管药铺，平日里可还习惯？灵草长势都还顺利吧？会长老，习惯得很哦。那些个灵草长得可旺盛了，我每天按时浇水打理，比种庄稼还要好伺候些。今日唤你前来，也无别的要事，你只需将手掌轻轻贴在这玉石之上，切勿动用半点力气，让玉石自行感应你的体质便可。好嘞，长老，我晓得了。罢了罢了，是老夫考虑不周，这物件太过脆弱。这次万万记住，只用指尖轻轻点一下就好，千万不可用力。放心吧，长老，这回我绝对轻轻个碰，极强感动火力道。你试着静下心神，放空思绪，不要胡思乱想任何事情。你平日里就没有想着好好打磨自身本事，
在修行之路上更进一步吗？我没得啥子大想法，能安安稳稳过日子，以后常回去看看爸妈就够了。修行变强这些事情，我硬是不太上心嘛。翠花姑娘，今日还是找酒，3大碗米饭，再加2份家常菜。就是嘛，师傅，麻烦再多添1碗清汤哦。最近光吃菜吃得有些口干得很啦。翠花师妹这饭量真是无人能及，我们2个人的饭价加起来都比不上你一个人。可不是嘛，自从你来食堂之后，厨子师傅每天都要多蒸好几篓米饭，生怕饭菜不够供应。我平日头干活路处理多得很嘛，不多吃点东西根本就扛不住，吃饱了才有些力气去打理药铺嘛。你这般吃法，长久下来也不是办法。平日里多吃一些宗门零食，既能饱腹，还能滋养身子，比凡间饭菜要好上许多。零食吃着总觉得寡淡得很嘛，还是家常饭菜合我的胃口。还是咱们凡间的青菜咸菜配米饭吃着最舒心哦。再过一阵子，食堂怕是都要被你吃穷喽。往后我们都要跟着你少吃几口饭了。哪有这么夸张呀？我也只是正常吃饭而已，又没有白白浪费粮食。翠花，你天天守着药铺种菜，种出来的青菜味道怎么样啊？味道安逸得很嘛，鲜嫩爽口的。等过段时间熟了，我这点带给你们尝下鲜。翠花姑娘性子实在太过随和朴实，一点架子都没有，平日里和咱们说话也十分亲切。师傅平日里头辛苦做饭也不容易哦，以后我要是摘到些好吃的山野干货，也拿来送给您尝尝鲜。这片净室乃是宗门专供弟子打坐修行之地，在这里修炼1日，比得上在外苦修3日。平日里不少弟子都抢着前来占据位置。是啊，能在这里静心修炼，修为提升速度都会快上不少。好多师兄师姐都日夜待在这里不肯离开。看着倒是清静得很，就是待在点儿一动不动打坐，也太枯燥无聊了。还不如去后山吹下风，采些个野果子安逸嘛。旁人都一心想要抓紧时间静心修行，也就你觉得修行枯燥无趣。每个人想法不一样嘛。我就喜欢四处走走逛逛，做点力所能及的农活路，安安稳稳过日子就很好咯。等我日后修为大成，一定要走遍天下名山大川，闯荡各大秘境，见识世间所有一奇景致。我只求万步提升修为，往后能够守护身边之人便足矣。翠花姐，那你日后心中都有什么打算呀？我也没得啥子远大的打算，就在宗门里头安安稳稳待到起，种种菜，攒点滋补丹药。等到合适的时机，就请假回清溪山村去陪我爹娘嘛。你的性子实在太过淡然随性了，平平淡淡才最舒心嘛。有小家伙陪到我，再有安稳日子过，我就别无他求了。翠花姐，你这地里种的普通青菜，香气也太浓郁了吧！比咱们宗门专供弟子食用的低阶灵座还要好闻不少，实在太稀奇了。这些蔬菜早已不是寻常凡菜了，长期生长在灵田之中，又常年受气运滋养，早已化作了自带温养气血功效的灵食。普通人长期食日，能够强健体魄，驱除体内机子的疲惫暗疾。还有这么多讲究哦，我都是照到在老家种地的样子搞的嘛。啥子灵气灵食的，我一点儿都不晓得。我都觉得这个塔塔的水土好，种出来的菜吃起更鲜嫩些嘛。既然你们觉得这个菜安逸，那都多拿些回去嘛。平常炒来吃，凉拌吃都合适得很。个人屋头种的东西又不值啥子钱。翠花姑娘，听说你种出来的菜口感和滋养效果都极好。若是你愿意匀出一部分送到食堂后厨，往后食堂的饭菜口味定然能提升不少，一众弟子也都能跟着沾光。当然没得问题噻，地头种的菜都很，我个人也吃不完嘛，送到食堂里头大家一起分到吃，热热闹闹的才最巴适嘛。小姑娘，老夫行走世间多年，阅人无数，
今日一眼便看出你生来根基无双，肉身潜力无穷，更是身负罕见的先天圣体，乃是百年难遇的，白白荒废了自身绝佳的天赋修行机缘呢。老爷爷，你说的话我都是听不太明白嘛。我都是从清溪山村头来了一个普通姑娘，平常在宗门练练基本功，种种菜，打发下时间就安逸得很了，从来没想过要做啥子奇才高人哦。真的，我都只想安稳过日子噻。你这般顶尖的先天体质，若是静下心潜心修行，潜心打磨自身根基，用不了多久便能接连突破境界桎梏，往后修行之路一帆风顺，未来更是拥有登临世界顶尖强者行列的潜力，万万不可虚度大好年华，埋没一身绝世天赋啊！老爷爷，我现在的日子过得巴适得很哦，用不着辛辛苦苦练功到处跑，每天吃饱喝足，种种菜散散心，我就已经满足完了。修行变强这些事情嘛，我硬是提不起半点兴趣。罢了罢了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人生选择，老夫也不再多言。日后若是你幡然醒悟，想要寻求修行之点，可前往西边隐士山谷寻我，老夫定当倾力相助。这个老爷爷硬是怪得很，一天到晚净说些我听跳不通的疯话，还是安安静静种种菜，吃吃果果，过得踏实又自在嘛。翠花师妹，每月下发的淬体丹药乃是断体修行的绝佳好物，众多弟子都争相求取。你每次领到之后都尽数收起来闲置，从来都不自己炼化使用，这是为何？师兄，我平时也就是随便应付下早上的基本功，根本用不着这些仙丹来补身子。这些药丸丸温和得很，没得那种黑熊的灵力，最适合我们屋头那些成千赶龙活的长辈调理身体了。我把它们全都攒到起，以后带回去给我爹娘补身子用，简直最合适不过了。真是没想到，旁人视若珍宝的修行丹药，到了翠花师妹这里，全都变成了孝敬长辈的滋补品。我从小在山卡卡头长大，身板早就练结实得很，根本用不着这些仙丹来补，反倒是我爹娘辛苦干了一辈子农活，身上落下不少小毛病。这些药性温和的补药拿回去给他们吃，比留在我这儿落灰有益得多了。师兄，听说你前段时间路过我们清溪村，还专门去看了我爹妈，那是太麻烦你了。我想问下，我爹妈最近身体啷个样嘛？都还硬朗不嘛？村头一切都还安稳不嘛？有没有出啥子事哦？翠花师妹，你尽管放心，家中一切都安稳无忧。自从二老服用了你当初求取的延年益寿丹之后，往日腰酸背痛那些小毛病尽数消散。如今二老身子骨越发硬朗，整日精神饱满，半点疲惫之感都没有。那村头的娃娃们还在天天撵到上山去摘野果果不嘛？街坊邻居平时还是不是和和气气的，互相搭把手哦？自然都是一如往常。村里的孩童整日里都念叨着你的名字，日日盼着你早日回乡，带着他们时常主动上门照看你的父母，平日里互帮互助，村落之中一派和睦祥和的景象。远在宗门，无需时时刻刻牵挂家中诸事，安心在宗门之中听从师长教导，好生照料自身起居，不必急于一时回乡团聚。待到在宗门之中生活安稳舒心之后，再返乡相聚也为时不晚。得知家中亲人平安康健，本是天大的喜事，你为何反倒闷闷不乐，提不起精神来了？晓得爹娘身体硬朗，我肯定满心欢喜嘛。但越是听到屋头安稳顺遂，我心头就越是想念屋头的生活了。宗里头虽然说是清闲得很嘛，但终归还是少了屋头那种随随便便的烟火气嘛。每天能陪在爹娘跟前摆点龙门阵，跟到村头那些戏娃疯扯扯的嬉闹，那才是我心头最巴望的日子哦。你在宗门之中安稳度日，还积攒了数不胜数的滋补好物，再安心等候一段时日，找宗门长老递交申请，请假回乡探望亲人就可以了。好嘛，我都记清楚了。长得凶神恶煞的我就躲远些，看起温顺乖巧的我就拢去跟前耍，这样子肯定不得出错嘛。
大家伙儿看起闷兮兮的，没有半截头能生吞活人的要素，当成了山里饿肚子的大本熊，肯定是肚皮饿了嘛。赶快来吃点田野果果垫下肚皮嘛。我知道错了，日后我一定多多留心留意，再也不贸然上前亲近陌生小家伙了。整个宗门之内，也就只有你心性这般纯粹大胆，敢毫无防备之心亲近山林之中的陌生生灵。换做其他子，早就远远避让，不敢靠近了。世间万物都是些鲜活的生灵嘛，只要本心向善，不主动去伤人，大家伙和和气气的相处，又有啥子不妥当的嘛？诸位弟子看好，此株青柠草乃是低阶常用灵草，药性温和，可用来炼制基础淬体丹药，多生长在灵气充沛的阴凉之地。这草看起水灵灵的，跟我们老家地头种的油麦菜简直长得一模一样，吃起口感肯定也配不到哪儿去嘛。这位弟子，青柠草乃是修仙界常用灵草，是用来入药炼丹的药材，万万不可当成野菜采之使用。看起长得一模一样的嘛，叶子嫩生生的，为啥子不能吃哦？平时我在药铺头看到好多这种草，还想着这点回去清炒起吃，安逸得很嘛。你可千万别乱来，灵草自带灵力，寻常凡人随意食用，容易气血紊乱。就算是咱们修行弟子，也不能随便生吃灵草。翠花姐，你可别闹了，好好的炼丹灵药，到你眼里全成下饭野菜了。要是真拿去炒菜，怕是要闹出大乱子。往后你可别再把灵草当成野菜随意采摘了，万一误食了带有毒性的灵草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我晓得了嘛，就是看起实在太像屋头种的青菜了，难免会看走眼噻。翠花姐，咱们先去那边看看，买点基础的修行耗材，之后再闲逛游玩。那些东西我用不上嘛，我们先去买点好吃的干粮，再囤点杂粮粽子，带回宗门菜园坝头种起最合适了。老板儿，这些干货味道咋样哦？全部给我称点儿。这些凡间吃食宗门之中也能买到，没必要一次性买这么多，而且价格也不算实惠。没得事，没得事，这些都是平时在屋头常吃的口味，多买点存起慢慢吃，还能分给同门好友尝个鲜嘛。这味道还没得山头那些野果子安逸嘛，卖的还这么贵，硬是不划算得很。别人下山赶集都是采购修行物资，也就你从头到尾只囤吃食和菜种，这下回去够你吃好久了。出门逛街肯定是要买点合自己心意的东西嘛，那些休闲的物件我压根就用不上，囤点种子，种点小菜，再囤点零嘴解个馋，这些才是最是实在的。